接下来我们用一定的时间重点来讲各支派中受印的数目144,000。士师记有一个平行的经文，大家可能比较熟悉的啊，就是那个怎么喝水啊，像狗一样的那个，然后神差派了300人去夺取了胜利。原来说有上万人，上帝说我不需要使用上万人，免得你们得胜，你们觉得是因为你们自己的军力强大，不是因为我的恩典。所以拣选了300个精壮的士兵，取得了胜利。可以平行这个经文，就上帝打仗啊，用144,000人，不算太大的数目啊。这个今天全世界犹太人是1400万左右，1%，我数学不好，是不是这个概念啊？不管怎么样，这不是一个大，这不是百万雄师，但是神要用他们来成就大事。那为什么偏偏是144,000呢？以往的这个主流，或者我们这个基督教的传统，对这个概念的解释陷入了一个先入为主的怪圈，是什么呢？就是绞尽脑汁在想144,000到底代表什么。想错了。要想解释这个数字的真理含义，不要解释144,000，你明白吗？为什么呢？因为144,000，圣经已经告诉我们为什么了。翻到下一页，就是12个支派的12,000加起来，这不难啊。但是有些人总是希望自己有灵光乍现，然后呢，我一定要想一想这144,000。到底是什么含义？还有一些搞数字神学的人啊，演算呐、推演呐，然后期望有特别的看见，这就是所谓圣经所谓的这个强解圣经。我的意思是，144,000你不要去讲了，你在这个数字上找不到任何答案，而且你查遍所有的圣经没有这个数字，所以这个数字唯一的答案就是12,000加起来的数字。明白吗？所以为什么找不到答案，或者这个想出了很多乱七八糟的解释，什么耶和华见证人，什么144,000他们的什么精英得救的领导，搞错了。因为你不配，除非你有12个支派，每一个支派有12,000，你才可能加出来这个数字嘛，对不对啊？这是我要讲的第一个常识。第二点，那么是不是意味这个数字不重要吗？不，现在啊，我们把144,000问题放一边，已经解决了，对吗？12,000，那么接下来这个问题就变成了什么？就变成了12,000是什么意思，对不对啊？这个逻辑很简单嘛。好的，那太重要了。而关于12,000，感谢神，旧约圣经有极为充分的真理的教导，而那些教导就是我们今天要分享的答案。多简单点事儿，我们没什么，我们没玩什么花招嘛，我们不过是已经洁净。那回过头我们又是很诧异，那就这些人凭什么不按照这个思路去找答案呢？或者蠢，或者他们心怀鬼胎。什么鬼胎？就是开始我讲的夺取犹太人的荣耀，不愿意按照这个方式去讲。第二，回避耶和华军队的责任。一个相关的问题，我们现在实际上应该有答案了，那就是凭什么这个得救这么整齐啊？每个支派都是12,000，对，一个都没有，怎么可能呢？那就是因为你先入之见。为什么？
因为你想当然的认为，现在整个基督教的主流的传统都认为这个数字指的是得救的人数，对吗？那怎么可能这个支派得救的人数？这简直不可思议啊！正好是12000，多一个都没有，少一个也没有。那你想错了，为什么？因为这12000不是得救的人数，虽然他们是得救了，但是不是得救的总数。那他们是什么？在人类的我们啊，回到常识啊，在社会生活当中，什么样的团体的数字是整数呢？什么样的团体？啊，军队呀、啊，军师、旅团、营、连、排、班，对不对啊？你这个军3000编制啊，我这胡说的，我不太懂。你这个营2000编制，这什么意思啊？这是军队呀、啊。清楚吗？多清楚啊！你说我们营10035个人，13311个人，那怎么可能嘛？所以完全没有问题了，对不对？不需要用比喻，它就是实质，那就是在末世或者在历史的某个时期，神在以色列个12个支派当中呢，再一次的建立军队，多简单点事情啊！这就是军队的数字，就是军队的编制嘛。不然怎么管理？你是个军长，你是个旅长，你是个师长，你的师多少人？你这个师12000人，犹大军团12000人，亚设军团12000人，有什么难解的吗？没有啊。这是耶和华的军队，真正的正规军。数字的完整性的问题彻底解决了，对不对？彻底解决了啊。现在还最后剩下一个问题，那就是那12000人在圣经当中意味着什么？有七组，圣经当中有七组关于12000军队的清楚的答案，我们注意来领受。等一下，在那个之前啊，我们先讲讲这12支派。4节经文吧，5、6、7、8，每节经文讲3个支派，3、4、1、12。但这3个支派的编排是有意的啊，是有一定的目的的。前3个支派至少有一个支派可以多讲，比如说像犹大支派，位列第一，为什么？弥赛亚支派，冲锋陷阵的支派。常常有人问说，将来得救，我们都会个人都会得到赏赐，但是个人会按照个人的贡献得赏赐，这是真理。所以都在奔跑，但是我们要多多的奔跑，对吗？流变老大老二现在跑到后面去了，你不一定总是在第一啊，后来的可能在前啊，诸如此类。而犹大，其实犹大还有一个真理在里面，这是一个罪恶累累的支派，对吗？这个犹大什么坏事都干过，两性关系丑闻不断，然后呢又很贪财啊，创世纪我们讲过他了。但是你是否为主征战到底，这是真理啊。第二大段我们可以重点讲讲马纳西支派。马纳西啊，一想马纳西一渲染，马纳西身上带着很多很多传奇的色彩啊。首先他真的很可怜，因为他本来是老大，后来被贬低到老二去了，你还记得吗？约瑟的祝福。当我们遭遇生活的不公义的对待，不公平的对待，你不要放弃，不要成为怨妇，不要成为亲相连，你要忍耐，要坚持。最后马纳西竟然排到前面去了，他本来是约瑟支派当中的支派，对吗？但是现在你看他也算名列前茅。没有人生下来就是享受你所认为的公平，但是你不可以放弃公义，你不可以放弃盼望。容易混淆的就是有个犹大王也叫马纳西，他跟这个支派没什么关系啊，但是他的故事可能可以平行来讲，那也是一个罪恶累累的君王，但是后来悔改了。马纳西这个字的意思是遗忘，我们要学会遗忘。
我个人觉得我们最该遗忘的就是婚姻家庭给我们带来的伤害。一定会有云淡风轻的日子，要学会忘却，忘却互相伤害的东西。因为马纳西就是遗忘，才可能以法莲，才可能昌盛。不要活在过去。第三大段经文，我们可以重点讲讲的支派，至少是立位支派。民数记点数十二支派的时候，没有点数立位支派，还记得吗？立位支派不要点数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是侍奉圣坛会幕的。但是呢，末世的时候，他们也成了军队。当然，这可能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在新约时代，在末世，侍奉帐幕的不是立位人，而是基督教，是教会，诸如此类吧。不管怎么样啊，他们也开始成为军队了啊。那么，便雅悯支派第四部分，我们可以重点讲讲它。很多人讲到这段经文的时候，都会谈到两个消失的支派，就是以法莲支派和但支派。我个人觉得以法莲支派不算消失啊，因为旧约圣经有好多平行的信息告诉我们，约瑟支派往往就是指以法莲支派啊，所以这可能是个假问题。但这个便雅悯支派，大家如果回头看士师记的话呢，你会有个发现，发现什么呢？他本来是要被灭，就是已经快灭绝了，起死回生，神的恩典在他身上。另外呢，这些十二支派当中呢，讲启示录课程的人都愿意讲一个问题，就是但支派的消失。他们基本的答案就是，但支派之所以消失，是因为他始终侍奉偶像，更没有悔改。这个问题你在所有的参考书都能够找到讨论，我就不说了啊。我们重点讲下面那个问题，凭什么是一万二千？翻到下面，有我编辑了一下旧约圣经有七组信息啊，谈到了一万二千人，它主要是分成两大类。第一类是耶和华的军队，用来攻克仇敌的军队。第二呢，指的是敌人军队是一万二千人，因此要求我们必须与之组织相应的军队与之对抗。我再说一遍啊，就是整个旧约谈到一万二千人，主要是两个信息。第一呢，耶和华的军队用来征服敌人的军队是一万二千人。第二，敌人的军队是一万二千人，因此需要我们组织相应的军力去攻克他。首先是民数记三十一章这段经文啊，大家看，耶和华吩咐摩西说，你要在米甸人身上报以色列人的仇。米甸人跟以色列有什么仇啊？最大的仇什么？派他们的女人勾引以色列的男人，然后拜他们的偶像。这个仇有多大？这个仇曾经导致了人类被大洪水淹没，记得吗？神的儿子和人的女儿，然后呢，导致了整个以色列王国的解体，那就是所罗门娶了外邦的女子，导致了整个国家的分裂。还能大到什么程度？整个今天整个基督教的败坏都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我们实际上是拜了外邦的偶像。基督教整体上成了异教。我为什么这样讲？我已经讲了几年了，今天再讲。所以要组织最尖锐的部队向米甸人报仇。以色列支派当中的每个支派打发一千人去打仗，于是以色列千万人中每支派交出一千人。你觉得这是比喻吗？你觉得凭什么是整数？那军队嘛，加起来一万二千人。那么到了启示录意味着什么？又成十倍了，对吧？不是每一个支派给一千人，总共凑成一万二千人，而是每个支派一万二千人。这可能意味着两个事实：第一，末世的米甸人比开始更强大；第二呢，就是
随着神百姓的增长，我们的军力也在增强，带着兵去预备打仗，有什么难解的吗？没有啊。攻击米甸人，攻击所有用淫乱的方式啊，败坏上帝百姓和教会的仇敌。看看这场战争的结局，摩西就打发每支派一千人去打仗，打发祭司以利亚撒的儿子菲尼哈统去，这是个勇士。菲尼哈手里拿着圣所的器皿和吹大声的号筒，教会他们就照着耶和华所吩咐摩西的与米甸人打仗，杀了所有的男丁，在所杀的人当中杀了米甸的武王。我们问鸡汤教的人，这是你们要顺服的掌权者吗？又杀了那个巴兰，巴兰的故事我们讲了很多了。所以民数记第一章第三节是个总结，凡以色列中从20岁以外能出去打仗的，你和以亚伦都要照他们的军队数点，这就是基本真理。144,000那个数字在启示录出现3次，另外2次出现在启示录14章1到5节。我们还会去讲那里面谈到的是什么，谈到的是他们是同身，然后谈到的是羔羊往哪里去，他们就跟随到哪里。你知道现在这个鸡汤教包括这个耶和华见证人有多邪恶有多假，他们用这些经文讲得救的人，然后呢偏指童身。但实际上如果我们回过头去看这些信息，如果平行的话，指的是什么？你们军训过吗？其实真正的是古往今来的战士基本上都是童身，对吗？你不要弄到天主教那里去，什么就回到中国去，什么我要保养一个童身，我是个童男子，然后有什么什么生命上的高超，你这个纯粹是异教的胡说八道。那你拖家带口怎么打仗啊？更重要的真理他们没有讲是什么，就是羔羊往哪里去，这些人就跟到哪里去，这什么意思啊？耶稣基督第一次来，他对他的门徒讲过最重的话是什么？若不背起你的十字架跟随我，你不配做我的门徒。什么叫背起十字架跟随主？主耶稣3次跟门徒讲，我要去耶路撒冷，人子要被交到文士、祭司长、文士、长老的手中，外邦人的手中被杀害，第三天从死里复活。你跟吗？你不跟，你凭什么是耶和华的军队？哎，我得救了，得救了。那么基督第二次来，他要与世界众王展开战争，你跟吗？不跟，都交给你了。这是耶和华的军队。我们现在来问整个基督教世界，你在哪里？还有脸说，哦，这12,000人，这144,000，这不是指犹太人，是指我们。你在哪儿啊？你也配？这是一个披麻蒙灰的日子。第一组12,000人，我们现在来看第二组。进军迦南，约书亚记。以色列人在田间和旷野杀尽所追赶一切埃城的居民，这是首战或者第二战迦南诸族啊，一场大的战争。埃城人倒在刀下，直到灭尽。以色列众人就回到埃城，用刀杀了城中的人。当日杀毙的人，连男带女，12,000。我们真是感慨啊！我们当然不骄傲，我们也是领受的哈。你那个12,000，144,000人，怎么就不能回到这里去呢？这不就是答案吗？敌人有这么多，我们怎么办呢？我们至少应该与之相当吧？这什么意思，亲爱的弟兄姊妹？我们不如外邦人呐、啊！人家行动起来，动员
轻松动员，连男带女可以动员12000人。我们今天基督徒出去打仗有几个人啊？太可怜了。再用美国大选来比喻吧，假如就算支持拜登的有7000万选民，川普拿什么和他抗衡？7000万选民嘛，对不对？这叫势均力敌吧，啊。当然，这个件事情，以色列后来犯了罪，因为他们把一些不该带回来的东西带回来了啊。我这另外一个话题，这里面我重点强调的就是，基督教要胜过外邦人，你要比外邦人有更强大的军事动员能力，哪怕你把这个军事理解为属灵的征战也可以啊。这是第二大部分，第三部分。第三个12000，翻到下面，士师记。士师记结束的地方，我们讲过几次，还记得啊？一场因为性丑闻导致的以色列内战，几乎灭掉了我们刚才讲的便雅悯人。以色列为他们的弟兄便雅悯后悔说：“如今以色列中绝了一个支派了。”我们既在耶和华面前起誓说必不将我们的儿女给便雅悯人为妻，现在我们当怎样办理，使他们剩下的人有妻呢？又彼此问说，以色列支派中谁没有上米斯巴到耶和华面前来呢？他们就查出基列雅比没有一人进营到会众那里，因为百姓被数的时候没有一个基列雅比人在那里，会众就打发12000勇士。讲基列雅比人连妇女带孩子都击杀了，讲一切男子和已嫁的女子进行杀戮，裸回处女给便雅悯人做媳妇，就是这么个过程。我们重点看的是第十节，12000人。我们注意这个节奏啊，你看第一段我们谈到的是以色列人12000人，接下来是仇敌12000人。第三部分又回到了以色列人的勇士12000人，但是第三次仇敌不同，这次仇敌的对象可能是以色列人自己内部的叛徒，啊，那就是基列雅比人。一些世经的传统认为呢，基列雅比人很有可能是马纳西人的后裔，我不知道，有可能，但是他们应该是以色列人当中的一部分，不然就不存在那个，这个语境，就是打仗的时候他们没有去。但是这件事情的教训很深，深在哪里呀？那就是我们的仇敌就不仅仅是在外面，也在我们内部。而内部的仇敌最重要的一个表现就是，当战争开始的时候，他们拒绝和我们同去。他们说你讲政治，我们去人家路德松了。我不要说我想信仰，我举例子啊，生动嘛，为了生动嘛啊，我们去东正教，不打仗了。结局是这个样子，你不要回来说你们的爱心在哪里呀？大家知道吗？当战争发生的时候，你保持中立。你和仇敌一样邪恶，甚至比仇敌还要邪恶，你这是一种变相的背后捅刀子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呀？因为我们主曾经讲过这个道理啊，我们打仗要估算自己的实力，本来把你算在内的，打仗的时候你跑了，你不仅跑了，你还来拆台，回过头来还有一些人高调说你这个牧师没有爱心，应该杀掉他们啊！我说这杀打着引号，12000人。太可怕了。古有、昔有、今有，将来还会有这种丑闻。但是看得出来，神在这些人身上真的是愤怒。这个今天早上起来，我回答一个网友的问题，就是说这个民运有位大佬啊，我们讲到不提他名字呢。说现在在美国的这场选举当中，我们应该保持中立。
但丁《神曲》当中有一句名言啊，他说在发生道德危机的时候，所有宣告保持中立的人都会去地狱当中火烧的最旺的地方。信哉斯言。好吧，翻到第四组，又是仇敌12000人，你看这个节奏了吗？平行啊，平行节奏。亚门人知道大卫憎恶他们，打发人去招募伯利河的亚兰人和索巴的亚兰人，步兵20000，与马加王的人1000，陀伯人12000。这个故事很有趣啊，大家回头自己去看啊。然后大卫就开始和他们征战，彻底打败了他们。这里有一句名言啊，第12节，大卫的元帅约雅说，我们都当刚强，为本国的民和神的诚意做大丈夫啊，真美，这词其实很美的啊。陀伯人12000，陀伯人的那个词我写在那里了，就是陀伯和人，它是一个专有名词，合在一起的。陀伯人是什么人啊？好人，真有反讽，真很反讽。大家知道吗？在属灵战争当中，那些看起来好是好人的人，会成为我们残酷的敌人。好好想想吧，这里面有什么属灵的教导啊？不管怎么样，他们竟然有12000人，还是被打败了。这场战争不容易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打的是好人。这些人在很多很多那些这个世俗小学的标准当中，人家挺好的呀，你凭什么说人家？你知道吗？做人做事儿，有钱还有貌的，诸如此类，都是好人呐。他们对教会的拆毁其实是最残酷的啊。好的，这是第四组，再往下翻吧。第五组，撒母耳记下，亚西多福啊，又对亚沙龙说，求你准我挑选12000人，追赶大卫，趁他疲乏手软，忽然追上他，使他惊慌，跟随他的民必都逃跑，我们就单杀王1人。他这个阴谋被另外一个叫户筛的人给毁掉了。户筛呢是大卫的朋友啊。这个故事呢，建议大家回去自己看啊。在大卫的一生当中呢，这是大卫特别特别悲惨的一段经历。他当然有他因为自己的罪陷到了这样的一个试炼当中。他的儿子亚沙龙背叛他，不仅他儿子背叛他，他特别信任的一个朋友、军师或者参谋啊。这点我觉得我又想起了川普啊，就是他身边以前重用的人，甚至有恩于他的人啊，受恩于他的人起来背叛他，就是这位亚西多福，本来是大卫的谋士，后来投靠到了亚沙龙手下，给亚沙龙出了一种恶谋，要杀大卫。在以色列历史书当中呢，我最厌恶的是两个人，一个是亚西多福，还有一个就是示每。有兴趣大家回去自己看一看啊。敌人的恶谋12000人，但是神保护大卫，给他兴起了另外一支军队啊，以户筛为代表的，让这种恶谋彻底的破碎了。好的，这是第五组，再往下第六组，用诗歌的方式呢来讲亚兰人12000人，大卫杀败了他们，是这样吗？要啊，杀了12000人，胜过12000人。现在到启示录的时候，我们看到了12个12000人啊。好的，我们再看最后一组，第七组。第七组呢，实际上出现了4次，
讲的是同一个信息，那就是保卫圣所、保卫圣城、保卫君王的、保卫城邑的是马兵12000。耶和华的军队是保卫教会、捍卫圣城的。所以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呢，就一目了然了，那就是12个支派的每个支派的12000人，三大目的：第一，为主征战；第二呢，胜过仇敌；第三，保卫圣城。这是犹太人的基本的天职。神给他们受印，神给那些曾经给那些异人啊，有异人见证的人受印，乃是为了把他们武装成为耶和华的军队，与仇敌征战，保卫圣城。那你现在看到什么了？整个基督教关于144000人彻底的讲歪了。他们一个方面抢夺了犹太人这个义人的荣耀，把他们指向自己，指的是我们得救了；另外一个方面，这个拿到了这个144000荣耀的官印的这个基督教，没有一个人愿意除去为主征战。在某种意义上，这是基督教败坏的根源，是一个转折点，对启示录7章这段经文的弯曲，是整个基督教败坏的根源之一。一个方面，我们沉醉在得救的幻觉当中；另外一个方面，彻底放弃了打仗的天职。这就是今天的基督教。